母亲节整理吴有行。母亲节虽然毋是传统的民俗节庆，毋过为着要感谢伟大的妈妈，咱特别把这个节日收伫遮。其实伊的重要性，甲被人重视的程度，比有的传统民俗节庆搁较济。下面所写的2首童谣，拢是真平出版社灌录的，拢袂歹听，尤其是妈妈的爱心。毋但母亲节挺好听，爸爸节、教师节，也是爸爸妈妈、阿公阿嬷，甚至阿祖的生日，拢会使唱。看你是要甲什么人做生日，就甲妈妈改做迄个人的称呼。毋过，若是教师节要唱互老师听，就爱甲歌词小改一下。妈妈会使改做老师，斗掠铃改做斗无闲，轻轻甲你斟，改做我芳茶互你啉，好心改做关心，安尼就是一首真好听，搁真有意思的教师节的歌咯。童谣：母亲节，婴仔的时代伫你腹肚内，妈妈，你是我的世界。自细汉以来，伫我心肝内，妈妈，你是我的最爱。第2首，妈妈的爱心。妈妈的爱心，亲像泉石，亲像黄金。妈妈的爱心，亲像山遐悬，亲像海遐深。妈妈，妈妈，我甲你斗掠铃，我芳茶互你啉，轻轻甲你斟，代表我的感恩甲孝心。俗语：爸母疼囝长流水，囝孝爸母树尾风。爸母疼囝长流水，囝孝爸母树尾风。有爸有母满天星，无爸无母月暗暝。有爸有母满天星，无爸无母月暗暝。欠囝债，额囝价。欠囝债，额囝价。公妈疼大孙，爸母疼细囝。公妈疼大孙，爸母疼细囝。爸一头，母一担，公婆一菜篮。爸一头，母一担，公婆一菜篮。爸欠囝债，翁欠某债。爸欠囝债，翁欠某债。
爸母无写事，互囝去做戏。爸母无写事，互囝去做戏。半路认老爸，半路认老爸。共爸过母是该亲，共母过爸是别人。共爸过母是该亲，共母过爸是该人，是别人。老母笑细囝，老母笑细囝。月仔话。阿母走脚动刀，亲切。阿母走脚动刀，亲切。囡仔跋倒，马马虎虎。囡仔跋倒，马马虎虎。细仔囝毋值钱。细仔囝毋值钱，大某拍细姨，大出手。大某拍细姨，大出手。二妹，海边无水嘛无人，海边无水。嘛无人，海起水成美，美起人。母，海边无水嘛无人，摇一字母啊母的母。看到一半身的，看到一半身的，见看到。亲身一半身呢，就是亲合起来是亲，看到一半身呢，无亲的亲，互查某人骗一半，互查某人骗一半，女查某人买骗一半，合咧。妈，互查某人骗一半，摇一字，就是母亲的，就是阿嬷的嬷嬷。故事：母亲节是美国贾维兹小姐为纪念亡母，甲慰问伫第二次世界大战阵亡将士的母亲。和妻子所发起的，后来更加推展到全世界。定伫每年5月的第2个礼拜日为母亲节。自介：第一个，伫遮，伫遮。第二，听好。听好，听好。三，灭。第四，掠铃。第五，斗无赢。第六，尖。第七，遐。第八，月暗暝。第九，牙惊鸡。第十，细囝。11，无写事。
12共爸过母，共爸过母。13走骹，走骹。